吹风机暖脚，17岁少女离奇猝死。医院的监视器画面拍下基隆17岁少女简慧瑜昨天早上被父亲抱上担架送入医院的过程。少女双脚严重灼伤，急救1小时后仍宣告不治。少女父亲向警方表示，女儿就读基隆光荣家商应用日文科，昨天凌晨睡觉前还看到女儿在客厅打电脑。早上8点多，他听到女儿房内有吹风机声，10分钟后声音还在，他进内查看，发现女儿躺在床上，吹风机还只吹双腿，怀疑女儿是使用吹风机取暖时昏迷，才导致双腿20%的3度灼伤。为什么会吹到那个两只脚都会发泡？一定是吹很久啊，应该是那个什么意识不清的时候啊，应该是这样子啊。他为什么会这样子？这个我就不知道。我们晚上还在聊天。那他在那个睡觉之前，有没有跟你讲什么？他不舒服或者是怎么？没有，他在玩，我先去睡了，他在玩电脑了。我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去睡的。由于少女猝死原因不明，检警将请法医解剖厘清。动新闻基隆报道。